尽管他的外表令人生畏，但就无畏和潜在的暴力倾向而言，河马是非洲最被低估的生物之一。狮子、豹子、鳄鱼或任何其他动物都不敢轻易招惹河马。我喜欢河马试图用嘴吓跑犀牛的方式。一对欢喜冤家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观看，下期更加精彩哦。